小木头，你愿意做我女朋友吗？三舅，三舅。小木头，小木头，小木头。喂，朵朵。瑶瑶，你快来吧，我三舅他喝多了，我自己一个人根本弄不动他。于老师喝多了，我现在就去。三舅，你要藏好了啊，可千万别被我找到了。嘘。朵朵。你怎么在这儿啊，瑶瑶？你可算来了，你再不来，我都被三舅折磨死了。那尤老师在哪儿？啊？尤老师？啊？你不知道，我三舅撒起酒疯来。酒品可太差了，他刚才一直追着我，让我玩老鹰捉小鸡，我怕被人发现，所以劝着他玩捉迷藏了。于老师，我们先起来。你们干嘛？我送你回家啊。我不回家，我要等小木头。你要等小木头？干嘛呀？我，你什么呀？啊，我要让小木头做我女朋友。嘿嘿。哦，你要让小木头做你女朋友啊？那小木头要是不愿意怎么办呢？朵朵，你别开玩笑了。小木头。要是不愿意，我就不回家了，我就。哎，尤老师，三舅，你别走啊！你看小木头在这儿呢，你看，在这儿。啊，小木头，这儿。真的是小木头，啊！尤老师，咱们回家吧。小木头，你愿意做我女朋友吗？他不说话的，他不是小木头，小木头喜欢我的。我去找我的小木头。哎，瑶瑶，你快答应他吧！你先答应他嘛，嗯，反正他明天早上起来什么都不记得了。那我愿意。哎呦我去！这不是我青春岁月吗？那不是游戏吗？游戏？哪个游戏？我怎么听这么耳熟啊？你看错了，游戏早就回家了。那个，你千万不能让他们俩看见你。快走！哎，你站住，别跑！阿舅！哎呀，我好热啊，我喝多了。那是谁呀？啊，我不知道，喝多了，没看清。哎呀，哎呀，哎呀，
哎呦呦呦呦！游戏啊，你没事吧？啊啊，游戏，啊，游戏啊，他对你做什么了？游戏，小木头，你愿意做我女朋友吗？那我愿意。他真答应我了。你今天叫我们出来到底什么事？喜事，大喜事。有什么事吃完再说呗。超哥来啊。这事就发生在昨晚。昨天晚上你不是什么都不记得了吗？瑶瑶答应做我女朋友了。我还有事儿，我先走了。瑶瑶，别装了，不说话我灰心了。超哥，我失恋了。还没在一起怎么失恋？他说是怕我耍酒疯，所以才随口答应的。然后呢？然后我就走了。我觉得瑶瑶的话还没有说完。没说完。瑶瑶是个慢性子，你需要有耐心。小木头，你愿意做我女朋友吗？
Thank you.